各位乡亲啊，有的人一倒落眠床，目睭一下啊就瞌落去；有的人明明身躯真身，偏偏就是困袂去。目前就是这款人，全城拢困去啊，只有伊一个人醒醒。伊知影今暗无普通，变过来变过去，棉被愈加愈热，目睭金金。你有试过无？身躯倒伫眠床，心肝早就走到满世界。目前一直想，我活甲呾，到底是为着什么？这个问题亲像一支针，一直插伊的心。伊行到窗仔边，暗暝静静，天顶的星闪闪，外面真平静，心内却拢无平安。每日做工，每日生活，若生命到尾只是安尼，人生敢真正有意义呢？时间滴答滴答，一分一秒过去，愈想心愈重。家要啼啊，天要光啊，一暗拢无困。毋过，伊感觉上帝要开始对伊讲话。这本古册就是改变伊一生的开始。要知影后来安怎，咱后回继续讲落去。